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人永远争不过天。墨子26章天至上里写道，顺天意者兼相爱，交相利必得赏，反天意者别相恶，交相贼必得罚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，顺从天意的人同时都相爱，交互都得利，必定会得到赏赐；违反天意的人分别都相恶，交互都残害，必定会得到惩罚。自古以来，是你的不必争，不是你的你也争不来，因为冥冥之中一切都有天意。什么是天意？就是指老天的旨意，也是做人的基本道理，自然界的规律，万事万物发展的法则。人生几十年就是一个过程，争来争去争什么？人永远争不过天。这个世上邪不能胜正，恶赢不了善，任何人都不能胡作非为，多行不义必自毙。一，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泰戈尔曾说过，你今天受的苦，吃的亏，担的责，扛的罪，忍的痛，到最后都会变成光，照亮你的路。我们常常会听到有人叫苦连天，抱怨老天爷不给力，不保佑自己发大财成大业。尤其是人到中年的时候，上有老下有小，真的不容易。白天把笑脸留给了别人，不得不低头求人，夜里还加班加点，不敢松懈下来。睡觉的时候神经紧绷着，就像上了发条的闹钟，一大早不得不爬起来，拖着疲惫的身体继续努力。总有人不小心就弄丢了爱情，弄丢了家庭，这样的日子孤苦伶仃，感觉人生没有了希望，生活没有了奔头。也有人在最苦最累的时候遇到了婚外的爱情，本以为可以缓解心灵的压力，有人懂得自己，却让自己卷入了感情的漩涡，活得更苦了。有人在被病痛折磨，有人一直都没有找到好的工作，甚至处于失业状态。有人没有满意的学历，也没有读多少书，还有人靠乞讨度日，在城市里流浪。其实所有的苦都是暂时的，只要你能够扛着苦，做一个吃苦耐劳的人，那么苦难就会被你战胜。风雨之后就会有彩虹，苦难背后就是幸福的人生。有的人一辈子都苦，那是因为在最苦的时候放弃了，崩溃了。吃一堑长一智，你能够吃多少苦，就能够有多少智慧，就能够带来多少福气。努力赚钱的中年人必有后福，家庭不缺钱花，自己也有存款，做人有底气，老了有依靠。弄丢了爱情的人一直相信爱情，那么真爱就会悄然来临。后来有了令人羡慕的家庭，生病了别灰心，坚持住，病好了就去锻炼身体，健康就是财富。没有工作是暂时的，哪怕是卖苦力也能养活自己。最穷不过是需要饭，只要饿不死，来日还是一条汉子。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你羡慕的人其实是比你更能吃苦的人，你仰慕的人其实是苦难中成长的一棵大树。如果有一天你也被人羡慕不已，那就证明你吃苦比别人多，并且始终保持了昂扬向上的状态，成为了别人的好榜样。作恶多端的人迟早都要得报应。我住的小区有一段时间常常有人丢东西，有人的电瓶车上的电瓶被偷了，有人的单车不见了，还有人丢了衣服裤子。为了小区的安全，大家凑钱在小区门卫室安装了监控器，但是一连几天东西照样丢，就是看不见盗贼的影子。有一天夜里忽然听到墙角有人在大声呼救，当大家走近一看，发现有人从2楼的防盗窗上滑下来了，刚好被横着的电线缠住了脚，整个人悬在半空中。把被困的人救下来，才发现此人就是盗贼，他刚刚偷到了2楼一户人家的衣服，才导致被困。后来盗贼被扭送到派出所，绳之以法。作恶的人每一次作恶就离恶果更近了，只是他自己并没有意识到，或者意识到了却怀着一种侥幸心理，以为自己可以瞒天过海。多行不义必自毙，任何一个人只要心中有恶念，常常做恶事，一定会得
得到恶报。老祖宗告诉我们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你别不信，你今天作恶多端，明天必遭报应。你昨天做了坏事，今天不得报应，那么明天也会得到报应。就是很长时间都侥幸逃脱，那么你长期感觉惶惶不可终日，这是一种心灵的折磨。多少作恶的人因为受不了良心的谴责，最后不得不自首，揭发了自己的罪行。俗话说，天地之间有一杆秤，孰轻孰重你自己说了不算，是天地的规则，社会的道义说了算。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总能辨别是是非非，人心也是一杆秤，那秤砣是人的良心，但凡做了昧良心的事情，人心就会失去平衡，就会活得很累。我读书的时候，同学大明常常偷别人的笔，还偷别人的零花钱。班主任老师叫大明的父母到学校来，把情况反映给了他们。大明的母亲说，他还小不懂事，以后长大了自然就好了。前些年快过年的时候，听说了大明锒铛入狱的消息，虽然为大明感觉到惋惜，但很多同学都很高兴，因为现在惩罚他也许还有得救。老祖宗留下一句话，小时候偷一根针，长大了就变贼精。大明在父母的纵容下一直做偷偷摸摸的事情，前年连续入室盗窃5次，还抢走了10多部手机，最终得到了报应。很多家长以为溺爱孩子就能够让孩子活得快乐，可以自由自在地成长，殊不知培养了巨婴，害人害己。有的人把我行我素当成是自由，把持香凌弱当成炫耀的资本，把算计别人当成是本事，把坑蒙拐骗当成是能力。殊不知所有的恶行逃不过老天的眼睛，都是自作孽不可活的结局。3，但行好事莫问前程。在当下功利现实的世界里，我们都变得太过急于求成了，事事都要在意能得到什么会失去什么。一名求学者每日比别人多学习5分钟，便会期待在考试中胜人一筹。一名劳动者每每叫他人多做一点事，也会期待领导表扬同事肯定。一名修行者每每叫他人多做一点功课，也会自命清高，以为深不可测等等。其实一个人只要一心向善，多做善事，别管以后发展如何，别问有没有回报，终究会有好的结果。春天种下了水稻，夏天浇水施肥，秋天就会有收获，就会看到涛浪滚滚的场景。小时候努力读书，年轻的时候加油创业，中年的时候经营好自己的事业，后来就会事业有成。善有善报，你别不信。有的人一辈子行善积德，但是也没有人看到人生有很大的变化，更没有过上大富大贵的生活，但是他的内心很安宁，精神状态很好，口碑很好，这就是最大的福报。一个人过得好不好，有没有钱是一方面，能不能心安是另一方面。如果只是追求利益最大化，往往会陷入欲望的深渊，不见得是好事。聪明的人有一种钱多钱少够用就好的心态，有一颗慈悲心，善待别人，不管有没有得到回报。一个人越努力越幸运，越执着越成功。如果你的人生毫无起色，也不要害怕，只要找准一个方向，然后不懈努力，就一定能成功。就是没有取得预期的成绩，也能够得到经验，也能够有别样的精彩。真正的成功是心态上的成功，败不馁，成不骄。古人说万般皆是命，斑点不由人。其实这句话不是让你听天由命，而是告诉你要尽人事听天命，用10分的努力抓住1分的机遇，作为一个敬畏社会道德自然规律的人，付出的汗水就一定有所收获。输赢其实是易如反掌的事情，调整好了心态，把阳光装在心中，做好自己，帮助他人，你就是人生的大赢家。争来争去争什么？人永远争不过天。一身正气的人不用争，好运连连，劣迹斑斑的人争也没有用，厄运迟早会降临。其实天意也是人意，问心无愧就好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
您的收看。喜欢佛禅频道，别忘记点点订阅，期待你的留言和转发哦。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